来了一客人，这个是86。那车主说他在高速公路行驶的时候会有很大的声音，也就是异音的部分。那这个车子我昨天也上高速公路去做测试了，确实跑高速公路的时候会有很多的异音跑出来。那为什么跑高速公路的时候会有异音呢？它一定频率的震动，导致就是像这个门板里面的各种塑胶件相互碰撞摩擦就会有声音。那给大家演示一次，这个机器可以发生共振，在不上高速公路的情况下，让门板强制让它产生震动。你看水花已经喷得到处都是了。像这边是没有异音的，我们先来听正常的，可以听到就只有音乐跟中低音的声音。那我们再听一下，如果有间隙的，就会变成这样。大家可以听到有点像喇叭破掉的声音哦，但这不是喇叭破掉，这个是里面的塑胶在互相碰撞产生的声音，非常大声，所以车主在开高速公路的时候就会听到这种声音。好了，那我们接下来就是要把门板给拆下来做异音处理啦。现在已经跟车主来外面测试了，现在有点暗哦，不过大家可以听一下，这个是86，异音都处理完了。也许在车上听不出来声音啊，不过我们可以问问看车主，有听到什么声音吗？安静很多，安静很多吧？几乎现在几乎都没有听到什么声音。对，那86有很多人都放弃处理音这一块了。86确实，很多钣金的部分还有设计上不是那么的合理。刚刚前面影片中有提到有很多的原厂的设计，他们没有想到要去放隔音垫这些东西，所以导致这些异音。好了，我们下部影片见啦，拜拜。